哎，简先生你好，你的那个模组已经做好了，那喇叭就是这个小喇叭，然后这边这个电池啊，这个电池这凸出来的这边，我有，因为它这个是平头的所以说我有帮你加一个这个磁铁啊，加在这边，让它可以接触到这边的接点啊。如果没有放电池的话，比较容易接触不到啊，所以一般人家都会在平头的那一边再加一个这个电池啊，不，这个磁铁。那这个是这个喇叭的座啊，它铁片的，它是锁在，就是用来锁这个固定喇叭的啊。这里有这个铁片跟那个螺丝啊，这个插头我这边有标示，你这喇叭跟按键的插孔哦，因为我都用插孔可以插拔的。啊，这个电池如果说没电了，我现在已经有帮你充电了啊，你没电你自己要拔去，就自己拿到你的那个充电座那边去充电哦。我说那个充电座你自己要准备嘛我现在把它坐在外面，你比较好换电池，就是把电池拔去充电。OK， 那这个是分贝器啊，等一下开大概就会有将近120分贝啊。那因为我们是用电池的，所以说我为了省电，我把开关有做加一些电路，所以它变成说它每一次播放之后，你要把它关掉嘛下一次再播放你要大概等10秒，将近10秒钟再开，因为它里面有那个电容电容要先等它放完电放完电，我们刚刚这样讲大概也将近10秒钟了那所以你现在大概比如说我再多5嘛，1、2、3、4、5再开播放完，其实播放完你要把它关掉，它比较会省电，因为你现在其实你按到 I 之后，它里面的电就开始使用，就已经开始在耗电了如果说你没有把它关掉，它会一直耗电虽然没有播放声音可是它还有些微的耗电所以你就是要把它关掉关到这边。切到 I 这边是开O 这边是关掉 off 现在这样就关掉了下一次要播放大概至少要间隔10秒钟左右就可以再播放你刚刚看到它事实上如果说你把它放在这边，分贝器放在这边，它大概可以量到将近120分贝可是你现在我把它离它有一点距离角度不一样，它还是将近有112左右分贝现在讲大概有10秒钟了，我再播放大概就这样子